Hello， 大家好，又是我 TY Lighting 的 Tommy。今天呢跟大家分享这条片是讲的什么呢？因为这段我们的售后服务呢查询到很多有关于 FC560、FC570 的这个风扇的查询。为什么是我们的售后呢？因为试完呢就有人说在深水埗啊，或者在葵涌啊，不知道什么地方买了这些这样风扇灯，但是好像用了一排呢就有问题，问我们可不可以帮他提供这个售后服务。但是一经查询，原来呢他这些不是香港的代理的行货。那我跟大家讲一下什么是代理行货先。好，以这一支来讲，飞利浦 FC560 代理香港行货，是由一个上佳集团提供的 100% 正货。这一支FC570、都是由这个香港飞利浦的上佳集团总代理确保了它这个是香港的行货。当然这个标签是代表一切，不是还一定要是由它授权的零售商，那就可以确保100%是这个飞利浦的行货。讲下跟我们买的什么优惠啊？好像这支 FC560 现在是1680， FC570 现在是2180，4月1号加价。现在我们做的优惠就是会送一个全方位安装服务给你，因为呢这两个产品都买超过了1000元，做我们会员就会送这个全方位安装服务。包了什么呢？包了送货安装，包了原本的24个月保养，现在我们帮你升级埋它去到30个月，30个月的零件上门保养，都是由我们为你提供这个这么优质的服务。以见及此，如果现在更多的优惠给大家，只要买飞利浦的风扇灯，如果再买其他飞利浦系列的家用灯具，我们网站里面有相关的型号了，就可以用6折购买，我们收回我安装费，一样提供30个月的保养给你。这个优惠是不是很正呢？现在给大家顺便试买这个飞利浦 FC570， 560之前有些其他片都有的了，可以看回试下这个。哇，是不是即刻光晒？这个是 FC570 黄光电光开风扇。咁呢啲产品嘅实拍咧，喺我其他介绍嘅片入边咧都可以睇到嘅。咁啊，当然亦欢迎客人你亲自嚟到位于我哋湾仔1800尺只此一家嘅陈列室，享受一下呢个光度、风力。OK， 仲有其他唔同嘅产品介绍俾你。好多谢晒。